继续，咱们来关心哦。即马买厝是贵松松，各县市即马有袂少公共建设起好了后，却无得用，予人讲作是市房啊管。所以呢，公共工程委员会主委李宏源即马就提出一个想法咯。伊讲哦，希望甲台北市甲新北市即经营无得用的公共设施，予少年的建筑师来去青年的主体，也是社会主体，利用即马有的建筑物来改造，省钱省工，阁会当活用，也当解决少年家买不起厝的问题。各管区都有使用率增加，房啊管嘛常常引起外界批评浪费钱。即摆家庭会主委李宏源提出新的想法，建议中央兼地方政府将目前无啥使用的公共设施改造变成流行的青年主体，还是社会主体，会当升级，阁无浪费时间。第一个不需要再浪费公帑，第二个让青年人呢发挥创意，第三个呢这栋建筑物呢有可能变成未来一个新的地标。李宏源提出想法，要让学校建筑系学生兼少年的建筑师来参与改造，也当让外界对青年主体还是社会主体接受度提高。就不用花那么多钱，不用刻意找房子啊，回收再利用，因为之前都没有人去用嘛，所以就干脆把它改成住宅之类的。民众对房管外化变成青年主体，一听到这个概念，接受度拢无低。李宏源嘛，清查工程会建设案，发现有上百个案件会当靠办起，甚至唔免起，嘛拍算要动来。我们现在的想法是，我们是不是就在第一时间把这个所有的文字工程就在第一时间把它停掉？李宏源讲，安尼会当省百外亿的经费，嘛拄好会当弥补工程费预算不够。毕竟公共建设袂当为着外化来外化，最后敢来变成一句口号。记者小陈碧姑台北报道。